我是谁？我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昨晚夜观天象，满天的星球。原来地球在这个宇宙中也是如此的渺小与平凡，但是它却是非常奇特的。我在地球上也是如此，我平凡的再平凡不过了。我是谁不重要，我每天在做什么才是重要的。我现在是一个追求自由的生命，别人能够通过器官移植，能够通过干细胞让自己容光焕发，甚至能够活到120岁、150岁。但是我的生命会随着四季轮换，慢慢的衰老，慢慢的逝去。这是世间万物的规律，包括一草一木、一兽一鸟，都不过如此。所以我的烦恼也就没有了。毕竟每天会遇到一些很有意思的事情，就像前2天遇到2个非常有爱心的小孩，这是我意料之外的事情。这么小的孩子居然能够拿出自己的零花钱给我，我是何其有幸！哈哈哈，哈哈哈哈！啊，生活真有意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强，在这个地方虚度光阴2天了。虚度光阴到底是褒义还是贬义？到底是正能量还是负能量？如果我不虚度光阴，我该做什么？生活这么宁静，这么悠闲，我感觉挺好的。在这个乡村这种地方没人打扰，我感觉很自在。昨天把头也给洗了，还洗了2件衣服。今天我想离开这个地方了，因为我想吃大米饭，这个地方买不到。准备收东西吧。昨天买到泡面，好像还有1包，先煮点泡面吃。吃了之后，在路上应该有卖快餐的，再去吃个饭吧。这个地方就像阳台一样，非常的舒适。不过我今天还是要离开这里。我这个样子帅吗，兄弟们？我记得我10多年前，16、17岁的时候，刚到深圳去打工，在一家火锅店当服务员的时候，有很多女孩子蛮喜欢我的，我挺受欢迎的。那时候我心高气傲，根本就不会去在乎、去管理这些儿女私情。我要想着我一定要先出人头地，一定要先让自己的生活条件好起来。出身贫寒，那时候也不敢去和任何女孩子打交道。后来慢慢的东奔西走，过了这么多年，已经不会有一个女孩子再多看我一眼了。我现在已经30多岁了，依旧是一事无成。但是现在这个社会环境发展的也符合大家现在这种状态吧，感觉也没什么。有时候感觉会失去
已经失去很多美好的东西。但是命运就是这样，非常无常的。我现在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现在已经没有人会正眼看我一下。我存在的意义，我的生活冷暖，只有我自己能够知道。以前还怀着希望，感觉自己能够成就一番事业，帮助家人，帮助别人。但是现在这些东西，我想都不敢想象了。实际上也没有人需要我去帮助，把自己帮助好就行了。每个人都是这样，每个人首先要把自己过好。12点出发，7点钟天黑。今天到米易县，每天下午都刮大风。这个地方唯一的缺点就是风太大，逆风天气。不过这个路总体是往下走，路两边都是枇杷树，4到6月份就成熟了。现在这个果子已经被包起来了，这种果子比较小的还没有包，等它长大一点也会像这样，完全把它给密封住。一线天的峡谷，两边都是石壁垂直的，这一股水还挺大的。大自然就是这么神奇啊！遇到一棵非常粗壮的古树，黄连树。这棵树的直径起码有2米宽了，只有在树前你才能感受到它的粗壮。中国乡土古树最具代表性的黄连树，就在这一家农户的门前。站远一点看，一枝独秀。大凉山不愧为大凉山，河道两岸的山好高啊，望不到顶。山后还有更高的山。当你看到山顶，心想爬上去的时候，内心会感到一丝绝望。据说彝族从前都是住在山上的，后来搬下山了。汉族人喜欢住在山下，河谷两岸。随着社会的进步，现在这些彝族人基本上也都搬下山了。白天太热了，一路都在这个树下歇凉。白天的气温20度左右，到了攀枝花市以后，白天得穿短袖了。终于爬上这个坡了，今天最大的一个起伏路，下去就是攀枝花米易县境内，还有30多公里到米易县。非常的陡，上坡推坡很累，下坡滑行还要按刹车。
现在走的是省道了，国道的话是往会理方向走，是到昆明的。我这次不会走昆明，走攀枝花可能会走大理那边吧。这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这是芒果吗？我不知道这是什么，但是感觉像是芒果啊。识别了一下，那是木瓜树。这里已经属于攀枝花了。攀枝花是我国唯一用花命名的城市。攀枝花指的就是木棉花，是一种真实的花朵。攀枝花属于热带，是四川冬季最温暖的城市，阳光城，繁泰之都啊。攀枝花以前是钢铁城市，是三线建设时代孕育出来的一座英雄城市，面积比较小，在四川算是比较小的，也是四川最南部的城市，面积只有7000多平方公里。刚才看到地上一只猫被车撞死了，看着好残忍。每当看到猫的时候，我就想起我那只猫了，也不知道现在过得怎么样。现在下午的4点半，快5点，还有20多公里啊，估计过去天都快黑了。这个起伏路太多了，路边的地里全是大棚，大棚蔬菜，大棚水果。这么温暖的地方，居然这么多的大棚产业啊！这边装箱的是大棚西红柿，可能是由于它这边温差太大了，晚上气温会降到5度以下，所以它需要用这种大棚。看这些大棚，密密麻麻的，这里面都是西红柿啊，有的已经熟了，大多数还是青色的。这全都是销往外地的。这路边的豌豆竟然长这么深，已经结果了。看着这豌豆就想吃豌豆颠，吃这个豌豆饭了。豌豆用来炒菜也挺好吃的。太阳已经下山了，还有8、9公里，看来今天得摸黑骑一段了。这边的人呢，挺富裕的，他们住的房子都挺好，而且这边产业都比较成熟。攀枝花市也是四川地级市中人均 GDP 唯一超过10万的地方，也是最高的。只是近2年成都才超过攀枝花，现在攀枝花是排第2了。当地人的日子过着还是可以啊。你想他们这边这些年龄大的人，他都有工作，像这些瓜果蔬菜产业，就用得着他们在当地就在自己家里面上班，也是有一定的收入的。终于到了，已经8点钟了，走了7个多小时，75公里。主要是刮这个逆风，还有上坡路比较多，一上一下的。早上很早就吃了2袋泡面，这路上肚子就很饿了，在外面去找个地方吃饭吧。看看这个小县城的夜景，这里是火车东站。东北老哥说这里有个停车场，露营挺不错的，等会儿下去看一下。东北老哥说的是这个停车场，这里有很多自驾的，但是我骑行的，在这边露营也可以。这边还好一点，那边有个厕所，地图上显示
我现在先去找地方吃饭吧，这附近好像没有，还得进入城区。火车站也有商店，那边还有卖小吃的，但是火车站一般很贵啊。现在已经8点多了，去吃饭来回3公里，我都不想去了。在美团上面点了个外卖，点外卖反而便宜一点，花了11块钱，骑手正在配送。火车站的小卖部商店买水特别贵啊，就只买了1瓶矿泉水喝。等会儿晚上再烧点开水喝吧。正准备在这里搭帐篷，那个阿姨是在停车场露营的，支架的吧？她告诉我那上面有个平台，可以遮风挡雨。那我就上去吧，等拿到外卖再上去，因为外卖是送到这里的。外卖取到了，估计吃不饱，晚上忍一忍吧。到了这个平台了，这里居然还有水，我刚才还跑到下面去打了点水，这就方便了。本来想靠着这个墙搭的，这里有点倾斜，还是看看这个下面吧。这下面遮风又挡雨，但是我感觉这边地上特别脏啊，搭在这里吧。帐篷的包装袋也烂了，到处都是洞，已经老化了，轻轻一扯就裂开了。这个帐篷拉链，不管是外帐还是内帐，都不太好使。外帐这个拉链已经很多个地方合不拢，也不太好拉，内帐也是，使用率太高了。买来1年多了，骑行了400天，300多天都在露营，使用率太高了，看来要换帐篷了。这个帐篷嘛，用也是还能用，但是它这个拉链拉不合啊。哎呀，很麻烦，拉链的质量太差了，其他方面还行了。这双鞋子也是啊，都裂开了，还没穿到1年了，先穿着吧。要花钱的地方太多了。自行车这个变速系统也是，链条应该要换了，还有那个刹车片，还有这拖包4个卡扣坏了3个，这个配件也买不到啊，只能去开朗买，开朗卖的贼贵，我都不想买了，暂时先用着吧。只要没有太大的颠簸路，它是不会掉的。刷个牙的功夫，这个水就已经沸腾了，晚上只能喝开水了。这一瓶水已经喝完了，现在过去洗脚。今天也算是挺幸运的，这里居然有水。今天骑1天，这个膝盖明显非常疲劳啊。明天到攀枝花取到快递之后，后面遇到合适的地方再休息几天吧。前段时间翻的那个山太多了，膝盖过度劳累了。
这下面就是下水道，水直接流下去了。